我说我都一样这样操作，各位啊，我现在告诉大家，亲爱的，我还公开跟你讲嘛，市价买进，将阳华卖出，我可以公开告诉你啊，阳华卖掉嘛，你要换股，你要换股，我都这样子做了，各位，我都这样子做了，你不换是因为你不知道怎么换。欢迎收看财经高照，与你同行啊。其实大盘今天反弹，大家记得一点，这个指数部分来讲的话，上档它的压力啊，各位你必须先知道，来，这个就是压力区啊，20736点，这个就是它一个空方缺口，如果能够站上去，这个指数过高是可能的，而且可能性很高。不然呢，当指数来到这个空方区，这个缺口回补之后啊，它就会震荡，因为跌快2000点，反弹也弹了1000多点，进入到压力区之后，你会面临到前波的解套卖压跟下档的获利卖压。那指数所以跟大家讲，现在选股非常重要，我也跟大家讲，现在最重要叫做换股操作。你如果你想要把握下一波的行情，你又不想投入另外的资金，那最好一点就是换，换到新主流身上。好，来，这个佳能，当时00940在最夯的时候，我们跟大家讲，不要去。你去参加，你买这个00940，你又是在热度最高的时候，各位，你要付管理费，你要付经理费，那个都是从你自己里面直接扣掉的、哦。好，他配那个席，有可能是从平准金来的。那今天我们不是讲这个高股息 ETF 不好，而是说第一个，你不能在一头热的时候下去；第二个，你观念要对。如果你在这里，你要做短线操作。当这个地方破的时候呢，我说00940，你去买00940的，你向下操作是 OK 啊。可是佳能呢，各位，一个00940是往下掉，佳能是往上涨。我当时就跟大家讲，买对买错差很多。我也跟大家讲，我公开给你预告，我讲的够早了吧？我讲的够早了吧？那最近也没有人在跟你讲佳能呢、啊，对不对？来，那大家就一直在看嘛，一直在看，那抱着旧的股票不动，新的股票不敢买，没有钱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早上，我就告诉我们客户，我说2374佳能啊，今天只要能够补量，哈哈，明天就有机会挑战45.65。我们大家一起加油赚钱了，对不对？这个早上大概9:20发的讯息嘛，很早了，一早我就跟大家讲，我就告诉我的客户啊，100%只要补量就有机会挑战45.65。那个意思就很明白了嘛，第一个手中有了抱牢抱牢抱牢，没有的怎么样买买买。股票没有只买一次的，也不会买到最低，它只要能够往上涨，任何一天都是买点，各位懂我意思吗？我公开跟大家讲这个观念嘛。那你的股票如果换换换，我们随便讲啦，你拿任何一个股票你来换，换佳能，你就这个时间点换就好。我没有啊，我今天不是买佳能，我今天没有告诉你去追佳能哦，我是手上有的哦。来，9:20都在这里，哈哈，结果呢，10点不到，佳能果然发动亮灯涨停，恭喜大家，大家加油，一档接一档涨停
无法挡，哈哈，谢谢大家。这第一个观念，好，第二个观念，你要换股嘛，各位啊，放大一点给各位看嘛。佳能果然发动亮灯涨停，恭喜大家，大家加油，一档接一档，涨停无法挡，对不对？9:36嘛，9:36就涨停了嘛，对不对？一早就告诉我们客户，啊，我不是今天追的，相反的，我要告诉你，这股票要爆了，就2374佳能，各位，锁得紧紧的，对不对？换股非常重要，我跟大家讲，你不换，其实你看到这股票就要上去哈，你会变成心里面会很不平衡，那一直在看这个股票，然后你一直在想说，那我的股票在去年、前年、大前年、上个月、上个月买了套住，你一直在那个循环当中，所以我跟大家讲一个正向的能量，你要放下不应该有的错误的执着，你就能够开始赚钱。所以我跟你讲嘛，换股操作嘛，我带你反败为胜，对不对？来，实权，今天所有人都跟你讲实权，今天叫5月7号，我在4月2号的时候就买了，我就跟你讲了，来，尊荣市价买进4967的实权。我什么时候跟各位讲的？你要讲公开操作，我4月2号我就跟你公开跟你讲，我说买在这边，我说买底部才能大赚。各位，上来大家都知道实权了嘛？每个人都跟你说，哎呀，公开印证、公开预告，实权很棒，两只涨停板，我当然知道也很棒，但是公开预告谁最早跟你讲的？全部领先，全部公开预告。这不是说我实权我选的很厉害啊，那我告诉大家说你一定这个不能错过。我想问大家一点嘛，当我公开告诉你的时候，你有没有买？你有没有买？我买在这里啊，4月2号啊，你各位你自己看呢、啊。上来涨停涨停，大家都在实权呢。实权我开玩笑跟各位讲啊，所有权我都公开跟大家预告了啦。一拳有没有？我50块钱以下公开邀请大家，我说先看6.7，6.7震荡整理进七字头，突破之后向3位数迈进。这话我讲过、啊，你有没有买？我问各位嘛，你们一直潜水在看，一直在潜水在看，为的是什么？因为你们看太多了。看东看西的，每个都跟你讲公开预告。来，各位，一拳换着光涨停板、公开跟你讲啊，这边站稳，就是看3位数啊。小建策为什么？跟工研院合作嘛，切入。这个专利目前只有上权引进工研院技术合作，那你会去买1000块钱的建策，还是买70块的一拳？全部领先操作啊！来，拳，我还有个实拳呢，实拳也给你公开预告，上权也给你公开预告。一拳也给你公开预告，上拳、有没有？洗完之后亮灯攻上涨停板，对不对？更不用讲老朋友秦雅了嘛，你看看，各位啊，
你每天看啊，各位你现在想想看，你每天看情啊，我每天跟你讲，我说还会再涨，拉回要买，每天跟各位讲，每天跟各位讲，每天跟各位讲，各位涨停你有没有买，拉回你有没有买，拉回你有没有买，各位拉回你有没有买，问题在哪里，问题在哪里，各位问题在哪里，你想想看，公开邀请你，你会觉得说怎么样，免钱的，老师真的假的，可是最大的问题在哪里，在于你自己的股票你有执着，你认为在这里套住，你一直往这个圈圈里面走，很多人说老师我这个股票那个股票去年买套到现在我好可怜哭哭，换个念头想，你跟着我来赚你就不会哭了，你就笑了，我说我都一样这样操作，各位啊，我现在告诉大家亲爱的，我还公开跟你讲嘛，市价买进，将阳华卖出，我可以公开告诉你啊，阳华卖掉嘛，你要换股，你要换股，我都这样子做了，各位，我都这样子做了。你不换是因为你不知道怎么换，我知道你会觉得卖掉舍不得，可是当你的股票卖掉之后，当你的股票卖掉之后，迎来的是什么？是涨停板，恭喜大家的时候呢？请问各位，那个时候你所有的一切，你心里面所有的疑虑，通通豁然开朗，通通如雨后这个乌云散尽一样，你不会再执着嘛？老师，我这个股票套住，老师，我这股票不知道怎么办，我带你换嘛？来，恭喜你自己看哦 ，VIP 百分百，你帮我做见证，你帮我做见证，有没有？你卖的时候会不会舍不得？好，舍不得呢？可是你相信我，各位，你相信我，换股操作，放下错误的执着，就是成功的第一步，开始赚钱，好不好？所以宇哥告诉大家，换股操作带你反败为胜，好不好？今天是这个开放换股操作的最后一天，那带你反败为胜，记得一点，你跟着我，我带着你，好不好？亲爱的好朋友，我知道你们很可爱，你们都会加一，都会在LINE上问候宇哥，我很感动。但是要赚钱，要赚钱，我相信你们一定有套牢的股票，而且是成年套牢的股票，跟着宇哥好不好？换股操作，宇哥带你反败为胜，祝大家财星高照，天天都有涨停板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